有范冰冰同陈柏霖主演嘅新戏《人喺北京》举行首映礼，而早前凭住呢一部电影喺第23届东京国际电影节攞最影后嘅冰冰，仲以一身中性装扮同成熟嘅造型到场，即时谋杀咗小飞林。而身材大靓嘅佢仲透露自己将长江分咗俾台前合作添。冰冰把脑袋带回来做了，就是那种年轻的小鲜肉。